面无表情，非常严肃啊，问的问题我交出来，所以我第一场面试直接崩溃啊，鬼去一幕了好久，对不对？但是现在我还是一样活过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面试被吊打其实真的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，很正常的事情。但我这是我认为已经是一个很坏的结局了。那现在可能会好很多，也不会那么严格。面试就是一场技术交流，真的是这样子的。而且你去想一想，如果你面试的氛围不好，人家问什么你答什么，氛围很尴尬的话，就算你答对了，人家也不会录你的。为什么呢？下一批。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第一次面试，直接面试的人很可能是你的同事，或者是你的直系领导，你的直接领导。那么大家以后是在同一个公司里面，低头不见抬头见的，要共事的。那咱们第一次你给人家印象不好，氛围不好，那我找你干什么？我找你进来干什么？啊，堵我吗？惹我不开心吗？所以氛围更重要，真是这样子的。啊，这是第一点哈，更像是一个技术交流啊。而且是什么呢？我认为氛围很重要。好，第二点，面试一个好的面试官，面试官的职责是什么？我先讲一讲，从面试官的角度去考虑职责。面试官的职责就是界定候选人的能力范围，他一定是需要去鉴定你这个候选人的能力范围，这样才好给你开薪资呀。好，那一个好的面试官，他往往他的能力会比我们很强，那么他一定会问出，我认为一个好的面试官，他一定会问出你不会的问题。如果你所有问题都答出来了，他就没办法鉴定你的能力范围了。所以一个好的面试官一定会问出你不会的问题。那么遇到不会的问题该怎么办？你实在答不出来就不答呀。不答的话，不是说你就不能通过了。很多情况下，就算你答得一塌糊涂，有些问题答得一塌糊涂，你也会被录用的。他知道你的能力范围在那里就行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那如果确实有一些问题你不会答，我们先去从2个方面去考虑。第一个，你听都没听过，完全没有涉及过，你直接说不会，不要去做挣扎，不要去瞎答。我告诉你，瞎答在考试里面它不会减分，但是在面试里面会减很多分，印象很不好。遇到完全不会的，直接说不会，没有接触过。如果你是乱答的话，会给你减很多印象分的。考试不会，面试会。好，但是如果有一些问题，咱们确实以前接触过，虽然这个问题我以前没做过，但是我有自己的想法。你可以说，面试官往往看重的是你的思路、你的想法，哪怕你的思路和想法是错的，但是你只要言之有理，他也是认为是可以的，也会给你分。所以，如果你有思路、有想法，你完全可以和他进行交流。这个可以理解不？我觉得应该很好理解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他就是要界定你的能力范围嘛，这是从面试官的角度去考虑这个问题。好，第三个事情，我想告诉大家是什么呢？面试成本很低，面试的成本很低，所以不要为一次面试发挥不好而自怨自艾。我一天可以约一次面试，我认为一天一次就已经很多了，千万不要一天2、3面。面完之后一定要自己总结。面试不是考试，不是高考，高考3年一次，就是考研1年一次，成本老大了。